823封灾过后，行政院副秘书长何佩珊在民进党中常会针对此次封灾进行报告，他表示，短时间内的强降雨是造成灾情的主因，降雨量远超过市区雨水下水道系统设计标准。行政院会明天将由交通部、经济部、农委会进行跨部会检讨报告。民进党发言人吴思瑶在中常会后举行记者会，他转述兼任民进党主席的蔡英文总统在会中听取行政部门工作报告后才是。吴思瑶表示，蔡总统指示行政院务必强化各项救灾措施，尽速协助灾区重建。蔡总统肯定国军弟兄在此次灾情严重之际全力投入第一线救灾，尤其在清运必死勤处及后续消毒工作都展现了极高的工作效能。而在疏运灾民、清理灾区的工作上，国军也都发挥正面团结的力量，相信国人对国军弟兄的投入都深受感动。蔡总统也特别指示行政院务必加强卫冕及肯定国军弟兄此次投入救灾的辛劳。何佩珊于会中就行政部门工作报告时针对823封灾进行相关说明，他指出，行政院认为治水计划有其必要性，经调查结果显示淹水计划、流域综合治理计划有其治理成效，前瞻基础建设水环境更有其必要性，后续行政部门也将依此进行加速治理及维管工作。对于未来因防止超乎保护标准之瞬间强降雨的精进作为，何佩珊表示有两部分。一，感谢立法院已经通过的水利法径流分班及出流管制专章，未来将依此法律的授权完成子法的工作，针对径流分班及出流管制的治水新思维来全力部件台湾的治水工程。二，将在国土计划法的架构之下由跨部会办理防洪空间的全面再规划。此外，吴思瑶转述表示，民进党立法院党团总召柯建铭指出，立法院新会期即将开议，许多有关这次水灾延伸的治水预算，包括前瞻基础建设计划、水环境建设等，在野党一定会发动攻击，民进党团将正面迎战，全力捍卫过去治水的成效和未来的治水预算。民进党下午举行中常会，蔡英文总统又出席中常会。记者陈百亨摄影分享。